来看一个中年男人下班的快乐。哎，老板，拿5几批，50拿几次，在哪有？多少钱，老板？哎，老板，拿几个？拿一个大的，我还拿2菜。多少钱，老板？24元，谢谢惠顾。微信收好11元。来吧，我这忙活一天，就等这一回了。来，这鸡腿得真是，一会光净了。我还没背来，你看这几块小豆腐，走吧。来，再弄些。大肉饭，这还芝麻油呀，先放吧。这个脆骨就是脆脆生生的，真脆。来，下死！这个腰子别凉了，还芝麻油啊，冒烟。好干。来吧，豆子弄好了，弄起。咱不能光吃呀，再弄些。实质不是我吃的急，是我怕吃慢的话，它真进化了，那不好玩。这个猫咪又给人拉上了，来，下死。正好没给你拉上吧。我这简简单单又是一餐，有点净了，哎。